今天来到了火山公园这边，如果各位停车的话尽量往里边开，很多引导员说就近停就近停，不要听他的，一直往里边走吧，一定会有空位的。我身后这边是现场售票的地方，如果您是在网络购票的话就来这边，这边网络购票。现在我要去取票，网络售票这边人特别的少，建议大家网络购票，48一张，正常是60元，老年人是半价，拿10分之，孩子1米2以下是免费，1米4，1米2到1米4是半价。来这里，然后这边是入口4A景区，人还挺多的。这边目前的气温还是很高的，太阳晒的话，所以带好遮阳伞、墨镜、防晒霜这些还是必备。另外水一定要备2瓶水吧，放这边。人不少哎，看看现在人群。来打卡了，前面拍照，好嘞，前面拍照。咱们在大门，然后一直往手里走，对吧？我要跟猪拍照。我要。现在开始登火山了，很多人在登。怎么样，迪？等等。你有觉得累了吗？还行吧，不用看，压了吧。是啊。那可是就太累了。太累了。不会，之前你不会觉得很累啊？之前其实也累。之前也觉得累啊。这么长的楼梯呀、啊！这么长的楼梯。你怎么现在处于分界线的位置，看这边方向就是制高点222米，我身后这里是洞顶的方向，但我看也很陡峭，大家在这儿可以选择是先爬高还是先往里走，但是不管怎样都要走回头路的。洞底这边人还是不少的，走了有3分钟吧，走3分钟从刚才那个位置就能来到洞底，洞底的面积还是很大，现在人也挺多，还好这边比较凉快，真的到下到里边就特别凉爽，可以在这边缓一缓，然后继续这个方向回去了就上去了，好，我们继续前进。这边的楼梯就比较崎岖了，不是非常的稳定，要当心。现在我们已经到达了顶端，它是一个半圆形的，基本算是平坦的路线了，是不是迪？刚刚那个地方是海口的制高点，222米吧，人还挺多，并没有太多值得看的点，可有一个缺口，但是被很多树木遮挡了起来。我们现在准备往下走了。
了。